南腔北调，今儿的话题角度极其的新颖啊，想必会给大家带来强烈的新鲜感。和外网上一个爆火的视频有关。这个视频是个什么内容呢？就是美国的一个网红，一个小伙子，猛烈的吐槽欧洲的一个小国，对吧？无理取闹，居然明目张胆的侵吞我们国家的资产。针对这个行为，他进行了非常猛烈的吐槽和抨击啊，用词非常的激烈，情绪也特别的激动。看了以后，让人感到特别的刺激，特别的过瘾。那么到底是一种什么样的画面呢？到底这个美国的网红是怎么替我们打抱不平的呢？咱们先来看一下这个视频的片段。It's one of the things I've been talking about for a while, is at some point the Chinese whiteys are gonna have to start fucking crying one way or the other, whatever at the end of the day the repercussions are. Basically, the government of the Netherlands seized this company called Nexperia, which is owned by a Chinese company called Wingtech, because of oh my god. And then China basically shut down all export of finished products for these particular chips that Nexperia produced. And the curious thing here is to understand what a global disaster this is, right? When Europe fucks up this bad, it fucks everybody. The first plant that I could find that was shutting down because of this disaster was actually a Honda plant in Mexico, of all places. So everybody got hit by this. Auto manufacturers in Alabama, auto manufacturers in Brazil, auto manufacturers in Japan. And I think one of the big things, concepts I've been bringing up lately that I get really concerned about with how the Western world deals with fucking China is that China has been willing to acquiesce for whatever reason for a long time. Right? We have been assholes to them for a long time, right? And one of the things I've been talking about for a while, as we see our politicians get up and thump their chest, is that, China's been pretty quiet about a lot of this stuff. Like, the weird thing is how insulting things are, especially how insulting things have become. Look, this is a security issue, so we have to do something. Or look, this is a trade issue, so we have to do something. Like, there's more, like, emotion that goes behind, right? Those people are cheating. Those people, again, the reason those people are horrible, and the Chinese have fucking dealt with it, right? They've shipped product and moved on. The issue you get to is in any society, there is a point in time where people start getting tired of being crapped on, right? They start wanting a little bit of the respect that, frankly, they are due. One way or the other. They deserve more respect as our enemy. Like, it's weird. I think that's what's interesting here, coming from the Dutch minister, admits God knows why he was blindsided, right? Look at this. This little fucking European wall licker, right, is shocked when China retaliates for the Netherlands seizing one of their companies. What? The only way you can be blindsided, the only way you can be shocked is if you are so inherently fucking racist against the Chinese. You honestly believe not a goddamn thing that you do, no matter how ridiculous it is, that they will still kowtow towards you. And the issue that I get really concerned about for the quote-unquote Western world is that this is just hardwired into so many people's brain. Right? We are superior. They are inferior. Ergo, we can do damn near anything we want, and they will say, "I'm so sorry." Yeah, that's not how this shit works. Not how this shit works. Export controls may have been the economic weapon of choice in 2025. But the Dutch minister at the center of Nexperia crisis has admitted he was blindsided by Beijing when it blocked the company's chips from leaving China. His concession raises fresh questions over how much planning went into the decision to reach for a Cold War era law. What, you didn't like the thought that the Chinese might actually provide a forceful response? You just fucking assumed a country of a population of 1.4 billion people whose economy, military, everything else can fucking bitch stomp your postage stamp of a fucking shithole little country. You just didn't think they might retaliate significantly. And this is going to be the issue with Europe for the next 100 fucking years. What is the shit show of Europe going to be as they continuously fail, as they fall to the third world?
but still pretend to be global players. 怎么样？是不是很过瘾、很刺激、很爽？你想，一个美国的小伙子都达到了这样的一种程度，都实在看不过眼了。我们中国的网友又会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那绝对是是可忍，孰不可忍啊！现在真的好像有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就是说，好像欧美国家，特别是欧洲的一些国家，那些小小不言、非常不起眼的地方，也可以动辄对我们呲牙。这个东西实在是太夸张了，实在是太荒谬了。你说对于这种事儿，我们到底应该怎么办？我们如果太当事儿的话，显得我们以大欺小啊。可是如果我们不当事儿的话，这些小家伙实在是有一些不知深浅，实在是不知道自个儿几斤几两，对吧？居然敢对一个庞然大物进行这样的一种疯狂的操作，这实在是太荒谬了。所以必要的时候，我们该伸手还是要伸手，对吧？我们该出招还是要出招，结结实实的把他们收拾消停了，以后就会老实了。应了那句话了，叫做马善被人骑，人善被人欺啊。好像我们现在处于一种两难的境地。什么两难的境地呢？就是说，当别人欺负我们的时候，我们怎么反应都不对，对吧？我们忍气吞声不行，因为但凡我们这么做的话，对方会蹬鼻子上脸，他不会就此打住啊。可是好歹我们反制一下，好歹我们反击一下，就会反而被对方猪八戒倒打一耙，反诬一口，说我们咄咄逼人，对吧？说我们仗势欺人。所以就等于坐实了我们的恶霸本性，就让他们对我们出招，对我们呲牙，好像更加有了理由了。你说这玩意儿让我们怎么整？怎么做都不对。所以唯一的办法就是什么呀？唯一的办法就是顺其自然嘛，怎么也是恶人了，我怎么做都不对，对吧？那我就干脆把这个恶人做到底。本来我是出自一片善心，对你非常的宽容，对你非常的大量，但是你却把我的这种反应视为我软弱的一种表现，对我更加蹬鼻子上脸，对我更加过分啊！那没有办法，不好意思，既然我想做好人，最后还当了一个恶人的名称，那我就不如干脆做坏人，干脆把恶人这东西把它做实了，让你没脾气。其实说白了，只要我们一瞪眼，对吧？只要我们结结实实的做一回恶人，对方立马会怂，欺负软的怕硬的，这就是他们的本性。那么现在问题来了，为什么西方那些小小不言的国家，对吧？那些平时根本就上不了档次的小地方，屁大点的地方，都会在我们面前表现得特别的有底气，都会表现得特别的张牙舞爪，特别的有优越感，特别的居高临下。为什么会这样？难不成还真是应了那句话，叫做老虎不发威，你当我是病猫了吗？还真是这么回事，还真是把我们当病猫了。这个东西一个是和我们的隐忍有关啊，因为我们实在是太善良了，几十年来我们一直是与人为善的。一个是我们的韬光养晦，另外一个这是我们的本性啊，这是我们的传统文化，几千年流传下来，我们的一种本质，我们的一种素质就是这样的呀，就是与人为善。问题在于西方国家他不理这一套啊，因为他们的历史可不是与人为善积累下来的，而是弱肉强食，是一种典型的丛林法则，对吧？物竞天择，他们是这么生存下来的。对于他们来讲，世界上只有零和没有正和，对吧？只有你胜我败，你死我活，没有所谓的共赢的概念啊！这是基本价值观的不同，基本文化基因的不同。所以用我们的善良去应对他们的这种国民性，应对他们的这种历史传统，应对他们的这种文化 DNA， 还真的是行不通，还必须得按照他们的游戏规则和他们打交道，对吧？因为他们认这个东西嘛，我们的这套他们不认嘛。所以必须用他们的游戏规则和他们打交道，这个世界上的很多事儿才能行得通。也就是所谓的恶人还得恶人治，是这样的一个逻辑啊，用他们的游戏规则打败他们，是这样的一个底层逻辑。那么现在问题来了，为什么那些国家会把这种丛林法则用在我们的身上？因为归根结底我们现在已经强大了呀，即便按照他们的游戏规则，对吧？丛林法则照理也应该不敢招惹我们才对，但事实很明显是相反的。甭管是他们的一些有体量的主，还是他们的完全没有体量的主，甭管是他们的一些大家伙，还是他们的一些小家伙，都敢于对我们呲牙，都敢于对我们咧嘴，就意味着什么呀？就意味着他们并没有承认我们的体量，或者根本就不知道我们的体量到底意味着什么样的实力，意味着什么样的威力，对吗？换句话说，他们还是发自内心的看扁了我们。那么为什么会这样呢？即便按照他们的游戏规则也说不通啊。我们这么大的庞然大物他们都看不上，说明我们的这个庞然大物在他们的眼里根本就不怎么值钱啊，这到底是为什么呢？所以归根结底问题出在哪儿了？还是出在他们对我们的认知上，这个本质性的认知出了问题。那么他们对我们的这种本质认知到底是一种什么样的状态呢？一言以蔽之就是什么呀？就是不希望我们好，也不相信我们好。换句话说，即便我们有100个好，有1个不好，他们所有的重心也都会放在那1个不好上边，剩下的那100个好他们是看不见的，有意无意的忽略掉了，也就是说有意无意的给自己做了心理暗示啊，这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心理学现象。
而同样的事情放在其他国家身上，比如说放在他们自己身上，对吧？或者放在像印度这样的国家身上，就完全颠倒过来了。哪怕他们自己或者像印度这样的国家有100个不好，只有1个好，他们所有的注意力也都会放在那1个好上啊，而同时有意无意的忽略了那100个不好。这就是一种非常典型的下意识的选择，这个东西完全是一种本能，它没脾气。所以这就决定了西方的精英界以及他们的媒体界对我们的一种语境啊，是一种专门针对我们的只和我们有关的叙事当中的特殊语境。这样的一种叙事语境是一个什么样的概念呢？就是一个非常关键的词，叫做但是。也就是说，甭管我们取得了什么样的成就，第一他们是不愿意承认的，第二他们不得不承认的时候，一定要加一个但是。比方说我们在某些方面取得了巨大的成就，这个东西没脾气，他们承认，但是代价如何呢？这个但是实在是太有名了，不仅我们的网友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熟悉，耳朵已经起了老茧了。现在连很多外国的网友，甚至连他们自己的网友，比方说今天这个视频当中的那个美国的网红，连他们都已经太熟悉了，熟悉到已经令人发指的程度了，已经忍无可忍的程度了。可见他们的叙事到底固执到了一种什么样的程度，到底僵化到了一种什么样的程度，简直是令人发指。可是相同的叙事语境放在他们自己身上，或者放在其他的一些国家身上，比如说放在印度身上的时候，就完全变了，就没有这个但是了。比方说他们自己有什么好的地方，对吗？什么时候听他们说过但是呢？比方说印度有一些什么好的地方，也没有听他们说过所谓的但是，这个但是只能用在我们身上。有趣的是，这样的一种加上了但是这个关键词的叙事语境，在我们国内也是非常非常的有市场的，有很多我们的网友网络喷子，特别是那些精美分子，对吧？也很赞同这样的但是，因为但是后边的这些话他没说错啊，他是客观事实啊。这就等于我们的内部和外部它打成一片了，它连成一条线了，你说这玩意儿怎么整？你比方说前2天我就在网上看到了一个视频，这个视频是从外网上搬运过来的，就是几位法国的专家探讨我们中国的经济，说我们的中国经济到底是发展的好还是不好，我们到底有没有可能成为超级大国，有没有可能取代美国啊？他们在这场讨论当中就用了那个非常经典的和这个但是这个关键词有关的一种叙事方式，也就是说他们承认我们有好的一面，对吧？我们的心智生产力也好，我们的科技也好，确实是突飞猛进，但是我们的经济也有一系列的问题，我们的社会发展也有一系列的问题，比如说高龄化，对吗？比方说年轻人的失业，比方说房地产不景气，比方说内需不振，然后就下这个结论，就说我们现在的年轻人，对吧？和自己的父母辈儿比起来的时候，总会觉得生活一天比一天好，一天比一天改善，但是现在的年轻人就没有这种感觉了，是一种相反的感觉了，看不到前途，看不到未来，所以就会有大量的不满，他就不想结婚，不想生孩子，这是我们的一个非常大的问题。所以从根底上，我们是没有可能取代美国，成为世界上数一数二的超级大国的啊，这是他们的一个结论。没成想居然有无数我们的网友，一些网络喷子和精美分子极其的赞成人家的说法，说人家没说错，这不就是客观事实吗？问题在于西方唱衰我们的时候，他们说的所有的东西都是客观事实啊，只是说你到底强调的是客观事实的哪个部分，也就是说我们好的方面是你们强调的，你们看重的，还是我们那些不好的方面是你们强调的，你们看重的。如果重点是后者的话，那么我们的未来就一定是非常非常惨淡的，对吧？我们一定会崩啊。其实说我们崩了这样的论调，西方已经说了几十年了，到现在还在说，依然执迷不悔，这种执着也是没谁了。把这种执着劲儿放在他们自己身上，他们早就有了极大的改善了，但是没脾气，他们只愿意放在我们身上。可是这样的我们一定会崩的论调还要持续多长时间呢？还要再持续100年吗？所以这东西完全是他们自己忽悠自己，这东西没脾气啊，并不是我们的战忽局起了作用。问题在于很多我们自己的人也在自己忽悠自己，也把大部分注意力放到了我们不好的方面，而对我们好的方面他们是不抱什么希望的。换句话说，他们并不认为我们好的方面一定会压倒我们不好的方面，一定会推着我们不断的前进，不断的进步的。应了那句话了，叫做摸着石头过河，对吧？发展中的问题要靠发展本身去解决。现在是外国人不信，很多我们自己人他也不信，这东西没脾气。理由很简单，这些外国专家说的我们的那些所谓的不好的方面，什么时候没有存在过？10年前他们也在这么说吧，20年前他们也在这么说吧。那个时候照理我们的数据是很好啊，我们的 GDP 增速能够达到每年8%乃至于10%，对吧？我们的 GDP 总量1年超过一个发达国家，那个时候气势如虹啊。可是他们说的那些问题，
年轻人对现实感到特别的迷茫，生活感到特别的不易，对吧？找工作也不行，对于明天到底会怎么着，心里也没底儿，内需不振，所有的人挣钱不容易，所有的人都不愿意花钱，等等等等，所有的这些问题什么时候没有存在过？有人能够拿出一些报纸资料或者网络的资料来证明这些问题曾经在某一个时间段它没有存在过，对吧？那个时候所有的人对未来都充满了信心，所有的人都有很多钱，所有的人都拼命的消费，有谁能够拿出这样的证据？反正我是没见到过。问题在于这种东西年年有，但是它就年年信，它没脾气呀。而且这还不是重点，真正的重点在于什么呀？就是所有这些我们的不好，我们存在的问题，第一并不是现在独有的，对吗？10年前、20年前也有。第二，所有的这些问题在所有的那些西方发达国家，包括他们非常吹捧的国家，比如说印度，哪一条他们不存在？都存在吧。而且哪一条不比我们更严重？都更加严重吧。为什么所有的这些不好的事情的后果只会在我们的身上体现，在他们的身上体现不出来呢？这就是典型的双标嘛。对于我们来讲，那些相信这种双标的人就是一种发自内心的奴性，而对于那些西方国家的人来讲，这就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啊？这就是典型的灯下黑，也就是所谓的乌鸦落在猪背上，光看见别人黑了。其实这个对于我们来讲也是一件好事儿，意味着什么呀？意味着我们的好会不断的压倒我们的不好，我们会不断的前进，而他们的不好甚至他们自己都意识不到，那么他们的不好就一定会压倒，乃至于彻底的压垮他们为数不多的仅存的那么几个好，让他们的好越来越少，不好越来越多，他们就更加难以进步。只要他们的这种认知不改变的话，那么我们想不成为超越老美的世界唯一的超级大国都难。这并不是因为我们进步得有多快，而是因为他们的固步自封。相信再过个10年8年，当我们是一种碾压性的实力，绝对性的胜出的时候，无论是那些西方的专家也好，还是我们国内的这些网络喷子和精美分子也好，只能闭嘴了。